我叫洪依林，我爸爸叫洪宋伟，我爸爸长得又高又壮。我是杨启明，我爸爸是杨哲宗，我爸爸有戴眼镜，看起来很黑。我是吴东颖，我爸爸是吴丁贵，我爸爸虽然长得不高，但是力气很大。我是吴忠义，我爸爸的名字是吴丁贵，我爸爸长得跟我很像，爸爸戴一副黑框眼镜。我是戴佩成，我爸爸是戴世福，爸爸黑黑的，长得很高，还有戴眼镜。爸爸最辛苦的时候是在外面工作，因为他每次工作都是早上出门，晚上才回家，而且回到家都满头大汗，一定很累。爸爸最辛苦的时候是上课教小朋友打电脑，因为他要把小朋友全部教懂。我爸爸早上6点就要起床去上班，而且去公司还要换五成衣，真是辛苦。爸爸在奇美医院工作，他是在手术房辅助医生的医护人员，平常在手术房里帮忙医生开刀，很辛苦。我爸爸最辛苦的时候是在打电脑，因为爸爸是电脑老师，所以爸爸常常用电脑。我和爸爸发生过一件趣事，有一次爸爸去外面喝酒，我跟爸爸说我也要喝一点，没想到爸爸就真的让我喝一点点酒，结果我喝完觉得好苦，爸爸在一旁哈哈笑，我以为他在笑什么，原来是在笑我的表情。有一次爸爸带我去学校骑脚踏车，爸爸没有教我，我就会骑了，但是我从上坡往下骑时却不小心跌倒了，由于我的姿势很好笑，爸爸就笑了起来。爸爸平常晚上都陪我和姐姐一起练钢琴，我们也会一起去奶奶家吃饭。有一天我和爸爸一起骑脚踏车去公园，我们两人各骑一台脚踏车，到了公园我们拿出风筝，看谁可以把风筝放得比较高，结果爸爸的风筝飞得比较高，爸爸真厉害。今年暑假爸爸带我们全家去水叮当玩，我觉得最好玩的是浮岛巨浪，我本来和爸爸在一起，但是巨浪冲来的时候速度很快，我就被冲到很远的地方去了。亲爱的爸爸，我爱你，谢谢你开车带我去学校上课，我在家里可以帮你捶背，可以帮你倒水。爸爸，父亲节快乐，女儿清明节上。亲爱的爸爸，谢谢你这么辛苦养我，我永远爱你，我要把好吃的东西分给您吃，祝您父亲节快乐，儿子戴佩成敬上。爸爸我爱你，因为爸爸对我很好，谢谢爸爸辛苦的照顾我和妹妹，爸爸父亲节快乐，女儿奇遇记上。亲爱的爸爸，因为我调皮捣蛋让你操心惹你生气，我会慢慢改变我的行为，不要再让你担心了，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祝你快快乐乐，身体健康，儿子终于进场。
亲爱的爸爸，谢谢您教导我、照顾我，而且带我出国玩，我真的好爱您哦。我要帮爸爸捶背、倒茶、折衣服，来报答你的恩情。祝您平安健康，父亲节快乐，女儿一林敬上。